觉。走一趟家具卖场，比货也比价，手摸得到的很有感，但耳边传来这声音却让人听了更有感。挑选刀具或砧板，同时听着切菜的声音，煮饭的情境会跑出来。真的对，就会特别注意一下，这边有音乐。这音效让民众忍不住笑出来。刚刚是厨房，现在走进浴室。厕所洗手台前搭配水龙头的水流声，我想说为什么一直有水声？刚刚他在睡觉的地方有在打鼾，就连想要躺上弹簧床，这声音帮好多人复习，在夜里绝对不陌生。再不然还有花花草草的园艺空间。各种生活上听得见的声音，变成家具卖场的音效梗，打破传统的布置手法，就连声音也能成为情境。就是5种感受，当然包含声音，包含气味，它都是影响你，就是对于这个空间感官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透过声音影像，成为家具卖场的布置元素之一，让民众被吸引过去的还有这个装置。桌子的商品，它如果有做选择的同时，它就可以在叉这边点一下，会告诉你我可以想要替换成哪一个桌子。布置房子不费力气，只用手指头就能把沉甸甸的家具轻松搬进屋内，而且家具还能一变再变。它这样子的辅助的话是可以，不用到。就是在专业请一个设计上，因为家具被放上云端，用手指搭配3D 实境就能完成布置。这一招实境体验刺激民众。3D 实境让消费者很清楚知道，如果家里放了像这样的家具，大概会是这样怎么样。不止生活提案有影片可以看，就连睡觉的枕头不必瞎找瞎躺，透过影音装置进行大数据筛选后，合适的选项就会被过滤出来。家具卖场的视觉触感已经不够看，影像与声音也能成为布置元素，刺激感官。3立新闻郑明堂、张俊栋台中报道。